如果我们把整个多伦多看作一颗成熟饱满的咖啡豆，那么城中区就是这枚豆子里面高温萃取的精华，代表着这座城市高端精致的生活方式。用大家比较熟悉的在国内的地段做类比，多伦多的中城区呢，它大概是北京东西城皇城根儿上的四合院聚落，或者呢是上海老洋房林立的静安区。先说一下这个名字 Midtown， 有些人把它叫做是中城区，有些人把它叫做是城中区，其实说的是同一个地段。城中区的覆盖范围不算特别大，但位置十分优越，基本是刚出了多伦多市中心，但还没有到北约克的那片地儿。里面有很多小的社区，都是大家耳熟能详的顶级富人区，比如森林山、Lawrence Park、跑马径、玫瑰谷等等。除了令人羡慕的地段以外，中城区还有很多让人眼前一亮的气质，比如这里的居民大部分都是本地昂萨跟犹太的 Old Money， 或者是在谷歌词条上面查到名字的年轻新贵，再比如穿梭在大街小巷的穿着学校制服的私校学生们。这里给大家普及一下加拿大这边的私校划分哈，一共有三个级别。第一级别呢是顶级私校，也就是我们口中说的顶私，通常来说顶私有100多年的建校史，师资力量跟生源素质领先于其他学校，在大多伦多地区大概有10多所左右。第二等呢是优质私校，建校时间普遍在40年到60年之间，共有200多所。第三等级呢是普通私校，又称国际学校，他们的建校时间呢普遍比较短，在加拿大普通私校共有1000多所。那大部分这些顶私呢都密集地分布在中城区的各个角落，当然了，中城区它的公校也一点都不逊色。大家都知道万景、Oakville 跟史家堡学校排名非常靠前，但是中城区9分、10分的学校也遍地开花。如果加上人文、家庭收入、教育背景和人口分布，中城区就是大多伦多地区的公校天花板。所以啊，经常有客人跟我说，他们搬来中城区是为了享受免费的私校，因为在中城区的公校哈，无论是教育资源或者是设施，在整个多伦多甚至全加拿大都是顶格的存在。那现在呢，很多人在追中城区东面的 Leaside， 因为社区它的房价是中城区的入门款，而且它是双学区。同样呢，在中城区的西面还有一个类似 Leaside 的保障社区 Allenby， 同样是双学区，同样价格非常亲民，社区还靠着2024年年底将要竣工的多伦多轻轨线，而且区内还有多伦多最好的法语学校之一 Allenby Junior Public， 是大多伦多地区为数不多的从大班就开始教的法语学校。今天刚好给大家准备了一套在 Allenby 非常有代表性的小独立屋，我们进去看一下。Good morning, darling. I see you falling. In and out of love, is it because you're cold and heartless? Or is it all withdrawals? Forgotten how to be your partner. That final scene in Casablanca. I guess the heart is like a time bomb. No white horse for you to ride on. Bygones, be bygones. My God, you're beautiful. If it was two of you, probably break the first one's heart in two. But second time's a charm. I had a dream. You lock your father's arm and mold it down the hallway.I know you probably had a wild day, so you should make your way to my place, and we can talk about the things you want to talk about. You know, I know, you know, yeah, yeah. You know, I know, you know. Nothing burns like a cold day.Nothing burns like a cold day. They say nothing burns.
I get.